铲车把我甩出来的这些料，端着往这个坡上倒的呢。现在是我看他要垫路呢，垫这个斜坡呢。这斜坡太累了，我就上不去了。之前我还能上去呢，现在是上不去了。 这地方是越来越大了啊！光这个地方，现在能看见这个地方，够我甩两天了，两天才能甩满。哇，看看这灰，啥也看不见了。 这个坡的半腰上了，往上甩甩不上去啊，也太远了。风沙实在是太大了，把这挡风墙都给吹倒了。